像一颗子弹一样飞了出去，随后便狠狠地砸在新秀夸塔拉罗的车身上。有趣的是，当时夸塔拉罗还以为是石头砸的他。在这之后，围场里就有了一句话：地上跑着摩托车，天上飞着佩特鲁奇。与多数从 Moto2、Moto3 晋升至 GP 组别的车手不同，佩特鲁奇是从隔壁 STK 系列赛事中转战到 MotoGP 的。在这之前，他曾是 STK 1000cc 组别的年度亚军。然而在加入 GP 后，他的表现远远不及他在 STK 赛事中的那么如鱼得水。高频率的摔车以及摔车后带来的伤病，让他彻底没了往日般的闪耀。时间来到2019年，佩特鲁奇已在 GP 征战6年。这一年，他终于得偿所愿，跻身进了杜卡迪的厂队，与多维成了队友。但他还有一个终极梦想还未实现，那就是赢得一次 MotoGP 的分站冠军。但要想赢一次，何其艰难！因为此时正是马奎斯与多维的统治时代，他数次奋勇冲击，却屡屡以第2名、第3名的成绩抱憾而归。随后比赛来到了意大利站，这里是佩特鲁奇的主场，也是杜卡迪的主场。当头顶上方的5盏红灯同时熄灭，独属于 GP 的轰鸣响彻天空。果然和以前一样，马奎斯与多维都横亘在了佩特鲁奇的前面，而且身后更有铃木的林斯虎视眈眈。难道这又是一场毫无悬念可言的比赛了吗？只是一个眨眼的瞬间，有着弯道手术刀之称的铃木从佩特鲁奇的身边飞驰而过。佩特鲁奇的排名降至第4位，不过杜卡迪的优势是在直道上。很快，佩特鲁奇就在直道上超越了铃木。等到画面再次切换时，马奎斯因为拼得太过极限而稍稍走大，佩特鲁奇顺势上至第2位。而就在这时，身后的铃木开始发力了，他先是超越了马奎斯，然后利用弯道优势再次超越了佩特鲁奇。画面再一转，铃木直接上至第1位。随后的大直道结束后，铃木又瞬间掉至第4位，而此时比赛只剩下了1圈，留给佩特鲁奇的时间不多了。佩特鲁奇抓住了马奎斯与多维拼杀的间隙进行了超越，而现在他要做的就是防守。这位意大利人骑着意大利的摩托车，拿下了他6年 GP 生涯中的第1个分站冠军。但他的传奇故事并未就此画上句号。在2021赛季，他告别了为之奋斗9年的 GP 赛场，从 KTM 的卫星车队 Tech3 转身踏上了达喀尔的赛车上。
这一天，泪水模糊了他坚毅的面庞，那是对过往岁月的深情告别。令人惊叹的是，在达喀尔这片充满野性与未知的赛场上，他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实力，勇夺一个赛段的冠军。这一次，他又哭了。随后，他的身影又穿梭于 Moto America 的赛场上。如今，34岁的佩特鲁奇依旧怀揣着对赛车的炽热初心，选择在 WSBK 的舞台上续写自己的职业生涯。他向世人完美诠释了什么才是对赛车运动深入灵魂的热爱。